在高树新丰村185沿山公路旁这间餐厅，远离尘嚣，气氛优雅娴静。店内提供的多元美味素食料理，即使餐厅开在偏僻农村，平日接近中午用餐时间，就吸引客人陆续上门。可以聊天，等一下还有咖啡。屏东找不到第二家，只是路途远一点不要紧，就沿路可以欣赏风景。所以我平常是不自助的，但是我觉得这边的菜的味道，好像一点都没有让我们感觉到是纯吃素。整个高树乡应该素食做的最好吃的店，我个人认为就在这里。是什么样的素食料理让平常不吃素的客人都赞不绝口？这里的老顾客推荐，来到这里一定要品尝药膳火锅。因为刚来的时候，这边的人都推荐我来这边，然后吃他的药膳火锅。那我吃过的时候，也感觉说药膳味不会像外面很浓很浓，对，那也都可以接受的范围。它口感非常好，感觉上哈，因为素的东西比较没有负担。吃起来就是，怎么讲？这样呢，就清爽的那种。我的药膳哦，是那个中医师，远程中医师给我们调配的。我们要熬汤哦，要熬六七个小时，等到那个药效它是温补的，真的是不错的。不是说只有香料哈，它是有那个养生的。业者说，药膳汤头以20种中药熬煮7小时，再搭配当季新鲜特选食材，滋补养生，是店内的人气料理。另外，精致素排饭以及 XO 酱包饭都是独特手作料理，在别处可吃不到这样的口味。素排，我们那个排哈是原料，买原料来自己做，里面有那个金针菇、木耳，有那个素喜。滋滋的，不会干干的 ，XO 酱包饭，它有饭跟面，那它的酱也是我们自己做的，我们也用那个很多就是，豆干啊、杏鲍菇啊、香菇啊、火腿，下去切丁，下去做，再调汁，我们自己再调酱汁下去配合。这边的东西，第一，我们不添加任何。人工的那个味素跟人工的都尽量减到最低，几乎接近零，所以用最原始的东西，让吃荤的人他来吃素食也感觉得不错。从健康方面来讲，素食是对这个环境、地球跟本身的那个身体是一个很好的，所以有这种意识之下，所以我积极在推广这方面的素食。但是素食方面，尽量我们是最用原始的材料，让大家吃出真正的健康。这里的素食料理有中西式，还可依顾客需求分全素或蛋奶素。业者刘富雄与洪怡婷夫妻俩吃素50年，十几年前开了这间素食餐厅，推广吃素健康环保的理念，期间不断研发新料理，希望能让客人在享受美味餐点的同时，也能吃出健康。刘富雄说，餐厅除了满足客人味觉外，视觉还能享受绿意盎然的庭园美景，感受悠闲的乡村步调。屏东新闻张如一、刘建荣采访报道。